在这儿就行了，这儿就行，这儿就行。你先把东西放一边就行了，放一边啊，放底下一会儿别摔了这样的。就自己从这边站着，然后那个脱一只鞋，用手脱，对，站了用手脱一只鞋，脱下来脚踩在那个鞋面上，对，再稍微这样踩吗？还是就踩鞋面上，就刚才那样的，对，然后再稍微慢点脱袜子，还是踩鞋面上，对。稍微慢点脱鞋，来那个脱完鞋，脚踩在这个纸上，两个都脱？对，都脱。先别脱袜子啊。好。